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鱼，双击加关注，找我不迷路。今天呢，我们来给一位山东济南的大哥来维修一款这个吸尘器啊，这个啥品牌的我也不知道啊，大家有没有认识的？好像是一个日本的，这边写的是日文，它的电压呢是14.8伏，充电时间是4到5个小时啊，然后这个功率是120瓦。据这位大哥说呢，这个用了有一段时间了，现在呢出现非常不耐用的这种情况啊，我们也可以来试一下。短暂工作还是可以的，唯一呢就是用时间不长就会没电。它这边呢好像还有一个灯啊，下面呢我们就是来帮它拆开。它这一个设计的还是比较合理的，不用整个把这个外壳拆掉，只要把这边拆掉，这个电池就可以取出来。下面呢我们就是把这边给它拆掉。不像有的那种吸尘器，它这个电池啊跟这个机器它是一体的，你拆的时候呢，必须要把所有螺丝都拆掉，增加我们的这个维修难度。尤其像一些新手朋友，可能拆完之后发现装不上了。像它这一种呢就比较简单，你看螺丝拆掉，然后把这个卡扣一掰，是不是？这就是它内部的电芯了，是不是非常的简单？我们只要针对性的把这个电池拿出来就可以，整体呢就不需要去拆解它了。这个时候呢，把这边取出来，给它拿出来，然后我们把这个电池拆掉。它这个电池的容量呢是2000毫安，电池型号是18650的啊。这个电池呢，上方是没有主板的，它的主板位置呢就是在这里啊，所以说呢，我们只要帮它重新的组装起来就可以。这个电池呢，怎么也没有这个型号？大家看一下，它这个电池呢是什么品牌的？大家有没有认识的？然后18650，2000毫安，3.7伏，它的生产日期呢是2018年12月啊。时间非常长了，但是看这个机器呢还是比较新的。下面呢我们就是给它重新找出4节大容量的电芯来帮它进行一个更换扩容啊。这边呢我们找来了4颗 LG 单节容量2500毫安，内组是14的电芯来替换这种电池。由于考虑它这个电池啊是一个串联关系，所以说呢我们要把这个电池与电池中间再给它做上一层这个绝缘。这个时候呢，把这边给它连接起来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来逐一的拆解这边的线，然后给它进行一个固定。固定之前呢，我们还要帮它把这个电池表面给它加固一下，因为它这个呢，我们不是用像它这种这边用的502粘的，它很牢固，所以说呢，这边我们还要给它进行一个加固，这样呢，避免在操作的时候它比较松散啊。好了，这一边呢，我们就给它用这个高温胶带给它进行了一个固定，让它更牢固，不会显得非常松散啊。下面我们要做的呢，就是来帮它把这边进行一个拆解，然后给它进行一个连接，然后呢，从这边给它穿插过来。帮它连接在这里，这个线序呢千万不要弄错。这一根呢也要走这边穿插过来，连接在这里。你看，这样我们就给它连接了。然后呢，再来操作这一边，也要看清它的极性，也就是它的总的正负极。直到目前呢，这个电池啊，我们就给它焊接完成。然后我们先来装机测试一下。装上之后是这样的，开机。
大家有没有听到这种动力？装上之后动力啊，要比它原来这个动力要充足啊。这样呢，这个电池啊，我们就给它修好了。其实我们在维修这个电池的同时啊，并不是说只能让它正常的工作，在维修的同时呢，也同时把这个容量给它加大了。这样呢，不仅可以正常使用，而且呢，在使用的过程中它会更耐用、更好用，用的时间会更久。这才是维修的根本意义啊。比如说像它这种电池，它本来就不耐用，可能中途呢只废了一节电池，但是我们把这个电池给它及时更换，是不是它后期其他的3节电池容量一样很小，也是不耐用。所以说呢，像这种比如说废了1节啊、2节这样去单独更换的话，意义不是很大，后期呢它的故障率还是依旧很高的，可能又会出现不充电啊、不放电各种各样的问题啊。只有这样，让这个电池都是一个品牌、一个型号、容量、内阻都一致的这样的电池装上之后，它后期才会更好用、更耐用啊。这个时候套上热缩膜，让它进行一个绝缘加固。好了，这样呢，这个电池我们就给它维修好了，后期呢更耐用，续航时间会更久。这个时候我们再帮它归位啊，然后再次测试。动力大家也能听得到啊，这个更加充足了。它这个电池主要不耐用的原因呢，就是年头太长了。18年生产的电池到现在得多少年了？但是能坚持到这么多年，也是相当不错的了。装进去，这边再给它归位。然后呢，这边你看，只要我们把这边一扣即可，螺丝再帮它扭上。因为它这个电池仓啊比较有限，如果这个电池仓再大一点的话，我们把它改成8节装的，也就是2并4串，那样后期用起来会更好。因为它这个电池仓啊比较小，我们想装很多电池也不太现实啊。这样呢，我们就给它修好了。然后呢，因为它这边的充电器这个插头啊，好像跟我们平时用的还不是很一样。它这边啊，好像有座充，得用在座充上。现在呢，使用是没有任何问题了。这样呢，这一个走原来不耐用的一个电池，到现在呢，既耐用，而且呢，动力又会更强劲，是不是？有的朋友呢，可能不会修，像这种机器都是好的，丢掉吧又可惜，不丢吧自己又不会搞，是不是？所以说呢，大家经常看一看我们操作的视频。在自己有这种需求的话，也可以给它进行一个维修修护啊。同时呢，也非常感谢这位大哥的支持跟信任。行，今天的这期视频呢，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长期以来的关注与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